iPhone 让你起床变得有仪式感。首先打开时钟，点击闹钟，点击闹钟铃声，选一首喜欢的歌曲用作起床铃声。接着打开快捷指令，点击自动化，新建自动化，点击闹钟，选择现有闹钟，选择一个起床闹钟，勾选立即运行，点击下一步，创建新快捷指令，点击搜索操作，搜索并添加获取当前天气，再添加获取电池状态，添加文本操作，在文本框粘贴这个短语，在今天是后面添加当前日期，在天气后面添加天气状况，在电量后面添加电池状态，最后添加朗读文本，这样闹钟指令就创建好了。接下来看下效果。深情不及久伴，厚爱无需多言。尊贵的 iPhone 17 Pro Max 机主 Siri 给你请安了。今天是2026年8月19日11点05分，天气31摄氏度，多云，当前电量为98，逆风如解意，多赚人民币，加油！